当你站在就业的十字路口，不知如何选择的时候，当你深陷情感困惑，不知如何面对的时候，当你身处竞争激烈的职场，不知如何脱颖而出的时候，当你迷茫在艰难的创业路上，不知如何坚守的时候，每天力邀成功人士分享人生感悟，与年轻人一同成长，在路上。互联网在他眼里是最典型的年轻态健康品。其实创业者在家里抱着自己的一台笔记本电脑，有一个自己的想法，这样的一些人才是垄断者的噩梦。现在互联网创业，有人说门槛越来越高，面对这一情况，他则有不同的观点。对于创业者来讲，现在的选择不是变少了，而是变多了，尤其是移动互联网的发展。未来互联网的发展，他也给出了自己的预测。下一个十年才是互联网真正的大戏，才是互联网真正的创新变革大幕拉开的一个十年。2004年起至今，他一直主持中国互联网发展领域规模最大的年度调查级报告——中国互联网调查级年度报告。他就是 DCCI 互联网数据中心创始人胡延平。本期节目，胡延平与您一同分享互联网的现状与未来。由我们的观众提出他们的问题，然后您简单的做一个回答。有请第一位。您好，胡先生。如果说您有机会去荒岛去旅行，只能够带一本书，想请问您想带哪本书去？我昨天晚上刚刚又看到那本书的名字叫 Secret， 就是秘密。它是一本关于人的自身的内心的心灵的启发，内心正能量的一种引领，让每个人更大程度上理解自己，以及能够让自己去克服自己的负能量的那一面，更有力量的一本书。谢谢。胡老师您好，如果您能够穿越，您希望回到什么年代？为什么？如果往后穿越的话，我很想回到唐朝。我想知道说，那么一个繁荣的一个阶段，除了说权贵阶层他们是什么样的状态以外，我更想了解在那个阶段那种中低层的劳苦大众他们是一个什么样的状态。其实更想往前去走，下一个十年会怎么样，20年以后互联网会怎么样，30年以后因为传感技术、显示技术、电脑技术、 IT 的信息科技和生物科技的结合会带来什么。好，谢谢。您希望具有什么样的才华？就是我希望我的英语能够比现在棒很多。我想问一下，假如说您的生命只剩下一天，你最想干的事情是什么？最重要的一定是跟家人在一起嘛，给予家人更多的关爱，或者想着说，哎，我们还有没有可能去避免这么一个世界末日。我是一个不到最后一刻不放弃的人，如果有机会，比如说到最后一天了，那我也会想着说怎么样让它变成2天3天。对，你最擅长的家务是什么？就是当我把一大堆乱七八糟的什么西装啊、裤子啊、袜子啊、所有这些书啊、什么东西，从一个特别乱的一个状态整理好了以后，我忽然觉得自己好像心情变得愉快了，而且好像疲惫感或者一些被生活拖累的那些东西就变少了。我们都知道您的事业已经非常成功了，那么能否请您跟我们分享一下您对成功是怎么看的呢？说实话，事业不敢讲很成功，现在我只到达了自己的30%的一个状态。这个另外70%是什么原因呢？一个人并没有充分的把自己内心的力量调动出来，并没有真正把自己所蕴藏的100%的能量发挥出来。因为其实我们每一个人都有自相矛盾的地方，另外都有面对现实去妥协的这种地方，都有一些自己妨碍到自己的东西。其实大家会发现说，真正妨碍我们往前走的其实是自己。一个人的格局其实是妨碍一个人去往前走的最根本的原因，包括人的自我意识里面的那个自尊的那个因素。人越往前走，越需要放下自己，越需要丢掉自己的很多东西，越需要对自己不是那么的在意。只有这样的话，才能够去面对更多的东西，才能够汲取更多的东西。能不能突破，能不能放下，能不能让自己变得不那么重要，才是真正的成就自己的那个原因。那么70%的力量是来自于这个部分，这个部分会让你更 open、 更低调、更务实、更专注、更坚持、
更有耐心，让你会用一种更积极的心态去汲取很多营养，汲取很多能量，然后让自己更强大，更正面，更正能量。毫无疑问，一个人只有家庭成功了，而且生活是幸福的，这个人才是完整的，这样的人生才是愉快的。所以不能说一味只是对事业的一个追逐，对事业的追逐是人所需要走的那个路的左半边，右半边的话加起来才是一条完整的路。相信很多网上的人也都这样讲，说现在这样一个时代是一个最好的时代，也是一个最坏的时代。那您怎么来看现在这样一个时代？这个问题要从两个方面来看。一个方面，如果只是站在产业市场来看的话，它的确是有好有坏。另外一个是要站在个人的角度，比如创业者、从业者的角度来看。站在第一个方面来看的话，一方面基本面是非常健康，高速成长。网民比如2005年到现在，从1亿涨到5亿。在线的消费现在已经是5000多亿、6000亿，我仅仅只是网购的成分啊。手机的用户涨到了9.8亿，其中4亿4是手机上网的人，不管是搜索、视频、电商和社会化网络等等等等等等，看到这个领域越来越壮大，每一个纵深的领域也发展得越来越好。所以从基本面来讲是非常好的，史无前例的好。恰恰是这种史无前例的好，才使得这个领域出现了很多新的可能和新的机会，包括创业的机会、发展的机会、投资的机会。那么这个领域的坏是什么呢？这个市场它会忽冷忽热，尤其是从投资的角度是忽冷忽热。但是我告诉大家，用户从来没有忽冷忽热过，对，相关的消费和应用从来没有忽冷忽热过，永远是这么一个增长的态势。那么另外一个就是从相关的一个市场监管来讲，市场监管从中期的趋向来看一定是越来越严格，大家在市场里面的这种政策成本一定会越来越高，然后所以从这个方面来讲，也是一些有利和不利兼备的一些因素。有些人讲说市场机会变好了，那现在机会很多，然后我就可以怎么样怎么样了，市场变得不好了，那我就猫起来了，我可能是这个时间不创业或者不做事是最安全的，这是错误的。对，因为不管是大的国民经济也好，全球的经济也好，只要是经济，不管是计划经济还是市场经济，都有经济周期，它永远会有涨和落、热和冷、好和坏。而且不管是在好的时候还是坏的时候都有机会。一个人不能去用一种投机的心态讲说，我在好的时候我就去赌一下搏一下，在不好的时候我就缩起来。其实我始终认为创业者不能有这样的考虑，包括电子商务，很多人讲说投资怎么样了， VC 收缩了，天使投资也看淡了，那个重要吗？那个可能重要，但是并不重要，因为在真正的创业者眼里要做的那个事儿永远是最重要的。怎么样去面对用户，怎么样去把产品服务做起来，怎么样形成一个健康的企业发展的基础，因为只有这样呢，只到了任何时候你都可以去面对，而不是今天心情忽东忽西，做的事儿忽左忽右。所以从这个从业者和创业者角度来看，永远没有好和坏之说，永远只有行动的时候、脚踏实地的时候、做好自己的时候。互联网商业的常识和常态，第一点是你做十件事儿一定有9件事会失败，你如果做10家公司最后有5家公司成功了，这个反倒很奇怪。人走到哪里，然后服务就会走到哪里，尤其在云管端结合的一个格局底下，服务获得了前所未有的灵活性。您之前有一个观点哈，说互联网是所有经济领域当中最典型的年轻态健康品，为什么这么讲？在上个礼拜的时候，我还面试了一个从香港大学过来的一个研究生。这个年轻人我认为蛮特别的，他对互联网的热爱几乎是渗透到了他的骨子里面，也他用这个文档的形式把自己从刚开始第一次上网一直到现在的全过程都非常直观的、非常好玩的呈现出来了。你一看你就知道他一定是一个热爱互联网的人，他对互联网的一个喜欢是发自内心的，
我一直以来从内心把自己定义成为一个互联网分子，或者是对互联网的一种狂热。我们这些人骨子里都流着互联网的血，什么意思呢？互联网是中国改革开放以来也好，或者是49年建国以来也好，或者是从1911年也好，或者从1900年也好，在中国近现代历史发展历程里面，互联网是我们所看到的若干领域里面、若干事物里面，它是最大的一个力量，最大的一种改变。它是我们所看到的国民经济若干领域里面最市场化、最资本化、最国际化、最专业化、最自由化的一个领域。这个也是说那么多的年轻人为什么喜欢，为什么投身其间，为什么没日没夜的工作也愿意呢的一个根本的原因。因为它能够给到我们每个人一个开放的世界，一个平等的环境，一个创意和创造的土壤，一个你只要去努力，只要去创造，只要去做有价值的事情，你就可以被大家看到，你就可以去往前走，你就可以去成长的一个地方。你不需要去扭曲自己的人格，你不需要去攀附什么，是吧？只要愿意努力，那在互联网里面有那么多的梦是你可以去成就的。这个领域内每天每时每刻都不断的在发展变化，不断的大量有新的这种创新的东西，对年轻人来讲再好不过，辛苦也值得。所以我们喜欢这个领域，我们愿意去创造，愿意去发现，愿意去这个领域内去思考，每天每时每刻去汲取各种各样的营养能量，去学习，去提升我们自己。然后我们不一定能够去创造出什么伟大的成就，但是我们每时每刻都在跟这个行业一起往前走，然后我们每时每刻都在呼吸这个领域内的新鲜的空气，我们每时每刻都在跟业界保持一个积极的一个思维上的一个共振的一个状态。然后我们通过我们自己的微创新、微发现，然后对大家有一点点小小的帮助，从我们来讲就足以。这个过程是非常愉悦的一个过程，也是非常有成就感的一个过程。这个也是我一进来就无法自拔、不可收拾，一路非常辛苦，甚至为他付出了健康的代价或者什么样的代价，也愿意去坚持的一个原因。这个产业市场的过程起起伏伏，忽冷忽热，很多当时的人现在都不在了，但是很多人还在坚持，一会儿又有更多的人涌入。你目睹这么一个过程，你不仅不会感到疲惫、失望或者是麻木，你反倒会感觉到是希望越来越多，力量越来越强大，聚集的能量也越来越多。互联网在往前走的过程，也是整个中国社会变得更开放、更透明，然后更公平、更公正的这么一个过程。互联网的方向就是中国的方向，中国的方向也是互联网这么一种气质的方向，就是更开放、更创新、更公平，然后让大家每一个人都有机会去成长和成就的这么一个过程。所以从这角度来讲，互联网难道不是年轻态的一个健康品吗？它是中国最阳光、最透明、最适合年轻人、最创新的一个环境。只有在这个领域内，年轻人才有那么多的机会。那您怎么来看互联网这样高速发展的一个时期？互联网商业的常识和常态，第一点是你做10件事儿，一定有9件事会失败。你如果做10家公司，最后有5家公司成功了，这个反倒很奇怪，这个是不符合常识、不符合常态的。能接受这一点，你才能够进来；不能接受这一点，输不起，那一定是有问题的。就像有些大众媒体或者有些非互联网从业者，老是讲互联网泡沫、互联网免费、挣不着钱，他们不盈利，他们怎么往下走？这是不理解这个领域的一个表现。免费是互联网商业的基本逻辑，因为没有免费就没有收费。所有互联网商业都是长线的搏杀，不是短线的法宝。对互联网这个领域来讲，抓住用户，用户支持你，你有批量的一个用户，这个才是问题的一个关键。对，就是你只要用了用户，你早晚有一天你一定会找到你的商业模式，一定会有人更认可你的价值。我有一个比较极端的观点，互联网的泡沫不是越少越好，是越多越好。因为没有泡沫，没有过度投资，没有这么多的人去涌入，这个市场的培育拓展就无从谈起。这么多人一起来教育市场有什么不好的？
这么多的人一起把更大量的资金和技术人力投入到这个领域，对这个领域的成长只会有好处，不会有坏处。因为任何一个新的行业，不管生物技术、新能源还是互联网，就是大家作为朝阳产业、朝阳市场，在发展的至少前50年里头、前30年里头、前10年里头，它一定是投资过度的，它一定是供过于求的，它一定是其他各个产业的资源、资金，然后去往这个领域去涌入的一个过程。因为没有这么一个过程，就没有发展，它就不会出现高速成长的这么一个态势。所以对泡沫，大家看怎么理解？泡沫完了以后，最后剩下的不是空气啊！大家看今天的中国互联网，经历了那么多大家所谓的泡沫，比如尤其泡沫论是在2000年、2001年讲的最多的，对整个行业也有一定的一个打击。但是，是不是互联网就是当年有些人所讲的荷兰的郁金香？不是。反倒是在那2年经过一个重新孕育的一个过程以后，很多中国的大的互联网公司、国际的一些伟大的互联网企业是在泡沫的那个阶段创业的、成立的。然后这过去10年是一个长周期，这个长周期里头涌现出了一批优秀的企业。那对于创业者来讲，如果你想等到说2年以后再进入这个市场的门槛已经高得不得了，在有些领域的门槛是1年翻10倍不为过，所以现在做可能没有机会，但是现在不做以后更没有机会。您能不能给我们畅想一下互联网后来的10年、20年是一个什么样的方向呢？对，过去的15年、16年可以把它定义成为 PC 互联网的一个周期，未来的下一个10年是移动环境的一个互联网的一个10年。其实再往下走，其实分不清楚是移动还是非移动。在一端多屏、随时随地的计算、无所不在的终端这么一个环境下，一端多屏以及多平台、跨平台、智能化、标准化的这么一个环境里面，其实无所谓移动了，因为其实一切都是硬虚的，人走到哪里，然后服务就会走到哪里。尤其在云管端结合的一个格局底下，服务获得了前所未有的灵活性，包括应用服务和人之间的一个连接，既可以在社交网络里面发生，也可以在电商网站的里面发生，也可以在本地消费生活的一个门户里面去来提供，也可以基于搜索端，也可以基于这种类似于 Siri 那样的一个人机界面，也可以基于体感来去 reach 到你。所以下一个10年才是互联网真正的大戏，才是互联网真正的创新变革大幕拉开的一个10年。那您觉得哪些具体的一些技术，比如说它的影响会加深呢？所有这些变革有一个共同的指向，就是它把过去的所有的元素重新打散以后，以一种更高效、更具有流动性、更开放的方式组织起来和连接起来。那个连接的一个核心，最后就是实现以人为单位、以关系为基础、以硬需的服务的提供为基本的诉求，以用户更方便、更轻，而服务端更大、更重的一种方式呈现出来，你可以更加高效的去连接到这个数字的一个世界里面去，然后更灵活的获得你所要获取的东西。这些东西能存储在你的手持的端里面更好，能分布在远端的服务器里面也更好。那么什么样的成本效率是最高的，就是什么样的。如果有一个能量定律的话，这个能量运动的方向、所有物体运动的方向、这个生态里的物种进化的方向，都是沿着这么一个成本效率的一个原则在往前走。